卡卡是个穷小子，这天晚上他做了一个梦，梦里他坐在一个空荡荡的房间，他的对面站着一位非常高大的人。那个人说道，卡卡，我知道你一直很想暴富，我可以满足你的愿望，不过你得拿时间和我换。卡卡问道，那我的时间值多少钱呢？1年50,000怎么样？卡卡一听非常高兴，要知道他一年工资也才3-4万呢，于是他爽快地答应下来。第二天醒来，他看到一旁的桌子上整整齐齐地放着50,000块钱。原来那个人说的是真的，我出去试试。卡卡先到一家服饰店买衣服，发现这钱真的能花出去，便叫上自己的好朋友，几个人天天都去高档场所消费，不到一个星期钱就花完了。之后他临睡前祈祷，希望能再遇到那个人。睡着后他又来到这个房间，这次还没等那人说话，卡卡先说道，我用10年时间换50万。那人笑着说道，当然可以，不过够吗？当然够，我们还会见面的。卡卡没有在意这句话，醒来后桌子上整整齐齐地摆着50万现金。他发觉自己的身体不舒服，依旧没有在意，这次他出手更阔绰了，钱很快便花得一干二净。就这样，他每周都拿自己的时间换金钱，很快他变得苍老起来。最后一次梦到那人时，卡卡想用那些没花完的钱换回自己的时间，那人却说，时间并不代表金钱，而且你手里的钱1分钟都买不了。说完便消失了，卡卡再也没有醒来。